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好像都可以的姚姐。前两天我不是出了一个图文版的10秒剥虾方法吗？大家都很喜欢，催着我出视频版的。今天不就来了吗？你们看，就是一只手捏住虾身，一只手去掀虾头，把这个虾脑和虾线一起拔出来，然后我们再把虾头给它揪开，就这样分成2段，虾身和虾头留着备用。大家说不敢处理活虾，你们看这个虾，它自己蹦出来，准备等死的。我们先捏住虾身，这样它就不会蹦了。另外一只手去掀虾头，一下子就掀开，把它的虾脑一下子抠出来，沿着虾线拔出来就可以了。活虾的虾脑外面的那层膜会让它不容易破一点，我们就可以抠出完整的虾脑。如果是死虾的话，那个虾脑就会爆开，就不容易抠出完整的了，我们要注意一下哈。还有呢，就是我这个方法是可以帮大家更快的弄出完整的干净的虾仁，然后我们就冷冻在冰箱里面，平时要吃的时候直接解冻烹饪就可以了，就不用每次做虾都要去虾线去虾壳，就挺麻烦的嘛。我们最后得到了这3堆虾脑，就肯定是废料，就不要了嘛。然后我们把虾身放在冰箱里面冷冻3个小时，再解冻之后再去壳。主要是因为我的冰箱它的制冷效果不是特别好了，所以才要冷冻3个小时。你们的制冷效果好的话，只要把它冻硬了之后就可以开始解冻了。我们的虾头留着还是有用的，把它清洗干净，等一下可以拿来炸虾油。炸出来的虾油呢，平时做面或者做菜的时候可以放一点，都很香。一般我做虾油呢，就直接把虾头壳放进锅里面，然后加上一点油，把它们慢慢的小火慢慢的炸，炸到那个油是红亮的颜色，就可以把虾头捞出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虾油凉了以后，装在一个密封的罐子里面存放就可以。然后我们把冷冻好的虾身拿出来，先给它解冻。解冻完了之后，虾壳会更好剥一点。我们先把第一节或者前2节壳给它剥开，然后一只手捏住虾仁，一只手捏住虾尾，往相反的方向用力，边晃边抖边拉，然后就可以拉出完整的虾仁了。这个画面不管看多少次都是那么的治愈舒适。就我们使用这个方法剥出来的虾仁，它的虾尾都是完整的，绝对不会损失掉任何一块肉。但是有一个要注意的点是，我们这样掐的时候，如果你那个虾仁感觉它快要断开了，你就千万不要继续掐了，就多剥掉一节壳，然后这样捏住虾身给它拔出来就可以，这样也能拔出完整的虾仁了。就你们看一下这个完整的虾壳，看一下这个犹如蜕壳一般的包法，不觉得很治愈吗？然后我们把包好的虾仁分装冷冻保存，平时要吃的时候直接解冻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方法非常实用的话，可以收藏或者转发给你身边需要它的朋友。谢谢关注，我是姚姐，我们明天再见。